西藏在画家曹勇的心目中不仅是世界之巅，更是他的艺术之源。就是你心里面其实慢慢的就开启了这个宝藏的门，这个地方是把你放在一个静态里面，你就不知不觉你和这一切产生了一个更深的一个触动你本质和核心的一个联系了。曹勇1979年在经历了几番波折之后，曹勇考入河南省师范大学艺术系。那时的曹勇觉得再也没有能比得上能到这样一所学校来画画更让他兴奋的事情。这一年曹勇刚满17岁，开学了，我也很激动，觉得他妈这次真是这个上了大学了，能画画了。因为过去在上中学的时候，我的老师就在全班就骂过，说曹勇，说你记着，大学里面永远不会有你这个家伙的座位，有谁的都会有你的。我就想这一次总算是搞了个座位，我就激动坏了，天天就想着这个上课该是什么样啊，等盼。在期盼中，曹勇和他的同学们迎来了开学典礼的新生大会。我记得第一次开那个新生到校大会，习主任就在大会上说啊，先是讲话，讲完话以后就说，哎呀，说是有的学生说是在家表现非常糟糕啊，在家乡是就是说就是恨不得说我无恶不作，但是我们学校是本着教育人的态度还是把它收了，但是我们要以观后效，给他一个月的时间，如果他表现不好就把他退回原处。一开始还不知道，但是越说越觉得不太对劲，所有的家伙都把那个头啊扭着看着我。我看我后面也没有人，我后面人也看着我，你当时就是胡吃那一瓢冷水一样，就是照头给泼过来了。哎呀他妈，我就当从那一天开始起，就是你就感觉不对劲。想象中美好的校园生活并未如曹勇所愿，曹勇在学校仍然被同学和老师视为一个异类，进而遭到孤立。你跟谁套近乎，谁也不给你搭理，唯一能给我安慰的那就是我在纸上在画布上画画。当曹勇发现僵死的课堂教学模式再也无法使艺术与鲜活的生命相通相融时，他毅然选择离开课堂。在很多个夜晚里，曹勇独自步行到开封火车站，为南来北往的旅客画素描。我那时候老是去火车站，每天晚上我都跑到火车站去画画。火车站离我们那个大学有13华里，我每天就地下走过去，一直画到第二天早上我回来就睡觉。平时我一进教室，大家等我醒了以后去教室的时候，一进去大家都不说话了，我一走户里大家都说话了。你就是你，而且我平时一去那儿把我的画板，我画的画一搞，上面被别人捅了一个洞。曹勇说，那时只有在画画时才能够感到宁静和温暖，也只有画画才能给他淳朴的心灵带来一缕阳光。渐渐的，曹勇这种执着的画画精神似乎也开始影响到了周围的同学。什么影响呢？最有意思的是，我每次我只要是我一回到学校，
说这个家伙一份在黄河滩里面画画，一份跑到郊区画画，一份在民工棚里画画，一份在铁路上正在那儿画铁路工人，一份又正在画那些就是火车站的乘客，一份说在画小商画，就是他们非从不同的地方知道。等我一回来的时候，他们正在玩的时候全都不玩了，因为他们后来也发现这个小子并不见得就是说的那么坏，就是住在我的一个寝室的那几个老兄一看我回来，他们都回来了。有时候我正在里面画画，他们回来一看这里面，我那里面的就是发现没有声音，他们噗把门又一关又走了。我一回来了以后，他们也都在他们的蚊帐里面也开始画，我这边呼噜噜画，他们就呼噜画。有时候我半夜起来我睡不着，我在里面点着灯打着手电画，他们睡得很香，不知道是哪一份劲儿给他们吵醒来或者什么样，他们一听了，他们把他们的灯也都搞着也画。如果我要一睡觉，他们也都关上灯全睡了，就是只要我一动他们也动。每逢假期，曹勇常常独自一人背着画夹和行囊四处漂泊，边走边画，但有时身上连路费都不够。因为小时候看电影《铁道游击队》，所以曹勇对扒车颇有心得，但有一次扒车却让曹勇险些丧命。那是我扒了车看完韩木画展回到大学的时候，那是要进站之前你必须得跳下来，相对的车速也减了。但是那一次是碰到什么呢？夜晚太黑，下完了雨很黑。我刚到开封这个站的时候，我在那提前要跳车。跳车的时候啊，我正好看着前面白茫茫的，有一点白。我那一次是差点死掉了。我往下跳的时候，正好那是旁边是个电线杆，我目测的它那个距离往那个白的地方跳，就是在那儿跳车的时候，但是这个电线杆它就已经是变成一个平行的，我看的时候它是这样的，就擦着电线杆呼哧一下跳了什么呢？跳到那个石灰坑里面去了。云游四方的曹勇，写生的足迹遍布中原大地和西部边陲。曹勇说，绘画是一门用心表达的艺术，无有大气或大气，即便技法再精也会失之雕琢，只能是一个好的画工或画匠，而非画家。就比如像我在那个巴马瑶族老太太，她活了120多岁，那已经是很多年。我见他的时候，他就100多岁了。这个老太太每一天都在，她要在山上去捡柴。那个地方是怎么的？是等于是9分石头1分地，那些人都是打赤脚。像那老太太，他们也是打着赤脚，陈年四季都是打着赤脚。最重要是他们就是对人那种质朴和那种善良，我觉得就是这种和他们的相处，可能对你的心里面要远比一个仅仅教你就是一点他们所掌握的一种绘画一种格式一样的，被他们从一代又一代一个老师又一个老师传承下来某种画派某种那个东西要重要的多。在青海流浪时，曹勇遇到的最大的问题就是住宿。火车站可以住到半夜12点，从火车站出来就去汽车站，如果还是不行就跑到做羊肉汤的铁炉子前，但有时连铁炉子都找不到，到处找没地方住，也没有钱，也住不了旅馆。白天见过有一批牧民，因为牧民他们平时就是睡在外面，我当时一看了他们就是睡在外面，就是在那个火车站的旁边，当时因为夜晚很冷，找哪儿都找不到，找人家的人家在门口就给你赶走。
哎，我就挤着他们的那个，他们都睡着了，我就挤着他们的那个皮袍子，脑头顺着的旁边先挤个进去一条腿，又半身进去了，后来全身都进去了。本来想着这个睡半夜，早晨能溜就溜吧，没想一下就睡过去了。早晨自行车啊过来就把我给吵醒了，再一看太阳早就出来了，他们早就在做酥油茶了，就是我身上被盖着他们的那个皮袍子。醒来以后的曹勇尴尬到了极点，原本以为会被人训斥，但令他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他们就还给我打招呼，笑着又递给我酥油茶，那时候就问我吃不吃藏粑，那是我第一次喝酥油茶，吃藏粑。但是在那样的一个早晨，在那样的情况下，那也是我第一次感觉，就是如果有一种种类和你亲热的话，那就是他们了。如果有一种种族想让你和他们相处的话，那是他们了。今天这样的一个世界里面还有这么质朴而又善良的人，就是你心里面你就是真是你能感觉到一种非常非常的平静，一种幸福感，一种就是感恩的心情，就是有，就是真实就在你心里面。这就是曹勇在那一时期的绘画作品，这一阶段也成为了曹勇人生历练最重要的一个阶段。也就是那一碗热乎乎的酥油茶，让那时的曹勇下定决心，大学毕业后一定要去西藏。大学四年，曹勇像一颗孤独的星辰，在自己的大学里独特的存在。毕业分配时，学校决定把他分配到一个条件比较艰苦的矿山子弟学校，但曹勇却选择了援藏教学。没想到就是很快就批了，本来是想给我分到他们认为最不好的地方，要发配的地方，但是他们发现他们这个家伙选择的比他们发配的地方还要恶劣，在他们的眼里，他们甚至觉得这比去十八层地狱炼狱还要麻烦的一个地方，你知道吧？所以他们既见他欢喜，又觉得要么成全你，你知道吧？就是一夜之间我就变成了一个红学生。1983年，由异类学生成为红学生的曹勇，从河南师范大学艺术系毕业，作为援藏教学的大学生，奔赴他心中的圣地西藏，从此开始了他的人生传奇。这一年，曹勇刚满20岁。等到了拉萨的时候，我就觉得简直，哎呀，没有想到，终于到了这个就是梦想来到了这样，但是远看的布达拉宫呢很小，没有引起惊奇。虽说是见到了布达拉宫，老是在心里想不到，但是远远的见到那么一小点儿，跟手指甲盖一样那么大。布达拉宫，拉萨最著名的建筑，代表着西藏所有的历史与神秘。走近了才知道他真是厉害宏伟，真是我也一直到我今天是去了世界这么多地方，我觉得这是建筑史上的一个奇迹。20世纪80年代的拉萨，集合了一群热爱艺术的年轻人，他们来自五湖四海。刚到西藏几天后，便是中秋，思乡的忧愁在这离天最近的地方显得格外浓厚。其中有一个朋友喝醉了，晚上我们几个人去送他。送他的时候，那个夜晚呢，那时候拉萨还宵禁。宵禁呢，就是夜晚就是要检查。我记得要检查。当时有几个检查的就问你们哪儿来的？我说我们是援藏的啊，大学生。支援西藏的，那时候很幼稚了。当时那个家伙说：“他妈的，谁稀罕你鸡巴援藏？”初来乍到，一场暴力打斗就这样上演。
当然一说这话也立即我一伙的，过去小时候也打架打惯的，他手还没到我手就过去了，这一打就出了麻风窝了。紧接着我就不知道，就打翻了不知道。等我醒来的是第二天，天还没有亮，刚刚蒙蒙亮，我再一看，我旁边有几个要饭的，都跪在那儿，就是把手放在墙上，我是躺在那儿。我再一看，那个裤子很凉，搞了半天就是，我后来听他们跟我说，就是他们给我通了几电棍，就打失禁了。曹勇说，这是西藏给他上的第一课，在这个离天最近的地方，曹勇真切地触摸到了这座城市的真实与狂野。此时的曹勇同时也对西藏的宗教和民俗的神秘以及不为人知的一些现象产生了兴趣。天天想去天葬台，我记得那第一次去天葬台其实是看到这石头，第二次去就是什么都没有看到。后来知道那个地方，我那有一次去正好去啊，每一次去啊我也知道，听那个天葬寺啊他不让你靠近，因为那个是西藏的风俗。拉萨城外的色拉寺是黄教的六大寺之一，寺庙后面的大修场天葬台是拉萨市的主要天葬台，但天葬时一般是不允许看的。刚开始时，每次曹勇去都会被天葬师用格尔多打了回来。西藏的这种原始的抛石器，打开呦呦呦呦，一松手，啪呀子，厉害的能在200米之内就能100米、200米都能把那个鸭子给打死。曹勇说，要想了解生死这个终极问题，最好的办法就是去直接面对。机会最终还是来了。正好那天呢，他一个人在的时候呢，来了一个老头，拿了一个板车，拿了一个板车呢，他当时他就喊，他就看那个老头拿不上去，那个板车拿不上去，就是往那个上面拿不上去，他就喊我这边，就是打手势叫过来，远处听不得清楚，我就过去了。他说你不是想看吗？你来帮个忙。这是曹勇第一次看到一个人从存在到消亡的全过程，也许是那时候的西藏很少有像曹勇这样勇敢执着的汉人，曹勇渐渐与天葬师成为了好友。有一次你看我在八家家碰了他，他就高兴，他说亲哥叫你喝，他好，我俩就喝了都二晕的时候，然后他就跟我两个一起就开始围着那个你知道八家家就开始转了。后来我也慢慢的理解，真是从心里面就是你还是觉得人他是需要有一种，尽管他干的这个工作他需要人的友情。和天葬师成为好友后，曹勇进而在其他人眼中又成了一个异类。铁匠、屠夫和天葬师这三种人在西藏被认为是黑骨头的贱人，他们与一般人不能同桌吃饭，无论多穷苦的人家都不能与之通婚。你像他们到人家家喝了茶用过的碗别人就给他丢出去了，但是呢，求他们破人的时候大家是百般的讨好，就跟这平常火葬场一样，为了让你烧得干净一点，也要行贿的。就是在那个天葬台呢，那也更是这样。自1983年大学毕业后，曹勇自愿入藏，在西藏大学美术系任教。应该说，曹勇不能算是个称职的教师。在西藏大学，曹勇甚至没怎么给学生上过课。喜欢自由的他，显然更喜欢东游西逛。那些日子，曹勇常年只身一人，背着画夹，骑着一匹马，领着一条狗，扛着一杆猎枪，浪迹于雪山高原。有一次是最可怕的，当时就走错了，阴天你算完蛋了，加上我的马又把我的那个罗盘呢，是都给我丢掉了。但是人家那个我过去人家旅游的外国瑞典人那边旅游的人，我用画给人家换的那些好的罗盘都给我丢掉了，那是让我饿的时间最长，整天就吃那个马吃的那个黑豆子纳西，等到最后好不容易见到了那个冒烟的时候，你就是
激动死过去了。我当时就正好那一家他在那个河谷里面，那算是我看到的第一家人跑过去了。当时就是看着他锅里有吃的，就赶快要去吃。他好在那老太太他很懂，他就把我推过去了，就不让我吃，就给我弄到那个羊圈里面去喝那个羊奶。曹勇说，这样的情形在西藏是司空见惯的事情，但那些善良好客、虔诚质朴的人们总让他感动。这就是从曹勇的笔尖流淌出来的真情实感。在西藏，曹勇最喜欢阿里，他认为西藏最好的文化在古格王国遗址。1986年，曹勇第一次独自来到了阿里的古格王国遗址临摹壁画，他被古格深深地震撼了。壁画也好，就是有的地方保存还比较完整，尤其是他在他的这个周围方圆多少里，他就像是美国的西部一样，他是那种就是土林，全是土林。在那个地方，你就像感觉是怎么那块盆地啊，就像是上演了一种远古的那种戏剧性的，一到那个就是风刮起来，那个灰尘就是吹起来，还有那个云彩，它整个就是它整个山上光一照在山上，就像不同的雕塑一样，不同的城池一样。公元17世纪中叶，拥有灿烂文明且佛法深厚的古格王国突然神秘的灭亡了，留给了后人无尽的猜想。但是这个白天看是这样，到了晚上就要人的命了。因为我住在荒野里面，这是家常便饭，但是荒野里面没有这样的一个背景，没有这样的一个发生过的历史。到了晚上你就听的，就是你甚至能听的就像那种一种凄厉的歌声一样，又像是鬼嚎一样。我记得第一个晚上在那儿，我是左手拿着枪，是右手拿着刀。到早晨总算是醒来了，我就想着无论如何不能在那个山下了。为什么呢？因为我的那个灯牌旁边啊，我在那外面呢，白天我在晚上，那是别人给我的军队的那个罐头，我吃了以后的罐头盒被舔得非常的干净。而且我在顺着那儿一看，那个早晨那就是很新的脚印，因为夜晚刮风的时间我知道，也很新的脚印是狼的脚印。就是我夜晚感受的那访客其实都在这儿，还有不用脚印都能过来的东西也说不清楚。在骨骼一年多的日子里，曹勇真正体会到了终极的饥饿、恐惧、寂寞与孤独。曹勇把骨骼的日子称为闭关，无意中像一个苦修士做了求道的事情。曹勇说，骨骼对我的意义远不只是艺术上的冲击，它是我自己的一块圣地。那个时候你才感觉到你和人呢，就是说你感觉到从孤独，从渴望能见到人，那时候他们来了我很高兴，到最后你就从这个当中，这个孤独当中慢慢就平静下来了。一开始就是你和你的影子说话，你和你自己说话，等到最后连这也不需要了，你心里面就在一个更大的空间里面游走了。遍访西藏的寺庙石洞，临摹了数百张远古壁画和岩画，但可以说阿里的壁画最终影响了曹勇的人生。西藏组画冈仁布齐断裂层就是在那段时间诞生的。在这个绘画系列中，曹勇将细腻的写实手法与超现实主义的表现手法结合在一起，把自己对宇宙和人性的感悟淋漓尽致地展现在画布上。这很久以后，就是我才慢慢的，就是我觉得很有意思，就是生命就像是一个被破译的密码一样，但是这个密码里面包含了无数个种子，只有它开花，只有它产生了一种果的时候，你才能再次辨认它。西藏七年，凝聚于体内的生命能量像雪山消融奔涌而下，化作一条洋溢着奇思卓见的画的河流。1989年早春，曹勇在北京
举办了第一次个展，40余幅力作不仅轰动了北京画坛，也惊动了外国驻京使节以及多家国际媒体。曹勇终于把自己眼中的西藏带给了全世界。